这个困扰很久了，从年轻的时候到现在。被老婆嫌说打呼太大声。我们陈医师有做这方面的手术，所以就来试看看。这还是呼吸上症候群的 RF 啊，它是一种热能加频率。RF 现在应用很广，包括我们脸部打电波有 RF， 因为软腭是薄薄一片，所以烧了以后它有固定的频率跟秒数，才不会破掉。我们做完以后呢，这边有5个点，它会让这个软腭呢纤维化，让它比较厚一点。我们刚烧了5个点，烧了以后软腭上面会比较纤维化，不要这样，这么容易震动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我们做呼吸暂停症，我们舌头有8个点，你看，它原来这边是阻塞的，烧了以后呢，这个舌头缩小。那传统医院做的是 U3P， 就是把玄明水割掉，缝起来。但这个缺点，你喝水或吃食物会往鼻子跑。我们耳鼻喉科的手术不去做视力器，因为在口腔会有伤口。这我要当医生，怎么样？你要当医生？老师要认真读书当医生。